要，你们知道冰冰的那个起床铃声是什么吗？是那个就是报警器，你们懂吗？他的起床铃是报警器。我今天早晨，我听到了一声报警，我差点穿拖鞋跑出去了，等一下快！真的，真的，对呀，真的，而且你知道它是那种非常就是时间长的那种不带停，我以为酒店着火了，我真服了。